同学们好，下面我们来看第四册的第九个重点句。这就是在第二课第11页的第二行到第四行，这是一个比较复杂的长句。Insects would make it impossible for us to live in the world. They would devour our crops and kill our flocks and herds if it were not for the protection we get from insect-eating animals. 他说这个昆虫啊，可能会使得我们呢，无法在地球上生存了。他们可能会把我们所有的庄稼都吃光，并且杀死我们的牛羊，如果我们没有得到来自于吃昆虫的动物的保护的话。这是进一步解释一下，说这个昆虫为什么是我们的朋友，对吧？它们的作用太大了。我们先对这个句子做一个语法成分的分析。你看前面这个主句 insect would make it impossible for us to live in the world，这个 would 为什么用 would 而没用 will 呢？因为这是个虚拟语气，为什么？这些可怕的事实没有发生嘛，跟现在事实是相反的。你看后边的 if 从句，if we were not for the protection we get from insect animals，这里用的是 were，明显是虚拟语气的特征了。我们知道，在与现在事实相反的虚拟语气中，if 从句中谓语动词用 did 一般过的是，但是 be 动词通通用 were。主句中呢，可以用 would、should、could、might 四个情态动词任选其一，再加动词原形。这里面用的是 would，你看第二句话还是相当于主句中的这个情态动词 would 嘛，两个主句并列嘛，they would，他们可能会怎么样？从句中用一个叫 if it would，not for the protection 这么一个结构，标准的虚拟语气。那么这两个主句并列，先看第一个 insect would make it impossible，这个 it 当然是个形式宾语了，使它成为不可能。什么是不可能的呢？这个后面 to do 是真正宾语，对吧？动词不定式 to live in the world，生活在世界上是不可能的。他们可能会杀死我们的庄稼，并且杀死我们的牛羊。如果怎么样？If it were not for the protection，如果要没有这个保护，If it were not for 可以翻译成要没有什么。这个结构咱们一会儿会重点讲。什么保护呢？We get from insect-eating animals，这是一个定语从句来修饰前面那个保护这个词，可以看作省掉了关系代词 which，就是我们从吃昆虫动物那里得到的这个保护的话。所以第一个这句子里面，首先咱们要意识到这是个虚拟语气结构。虚拟结构与现在事实相反，咱们先复习第三册讲过。那么在 if 从句中呢，大写的 se 点表示 subject 就句子主语了。那么在从句主语之后，谓语动词应该用一般过去式，然后呢 be 动词无论第几人称，通通用 were 而不能用 was。主句中呢，在主语之后谓语动词前要加上这四个情态动词的任何一个都行，差不多啊 would、should、could、might 加动词原形结构。这是一个标准的虚拟语气，本文中正是与事实相反，因为我们得到了保护啊。如果没有保护，那么会怎么样？与事实相反。那么还有后面第一个主句后面的 make it impossible for somebody to do， 使某人做某事成为不可能了。它的反义搭配其实在写作中用的更多，就使某人能做某事，叫 make it possible for somebody to do， 使某人能够做某事。它跟另外一个搭配在写作中是经常可以当伴侣使用，就一起来替换，就 enable somebody to do， 意思一样，都是表示使某人能够去做某事。咱们看一个例子，比如说第三册的第26课，这个蒸购大饼干罐头这棵树，咱们看看里面一个例句。你看是不是明显做了一个替换啊 ？They devise hundreds of competitions which will enable us to win huge sums of money.Radio and television have made it possible for advertisers to capture the attention of millions of people in this way. 他们就是广告商了，他们设计出了数以百计的比赛，它可以使我们能够赢得大笔的钱，而那些广播和电视呢，也使得广告商们能够用这样一个方式来抓住数百万人的心力。连这两句话出现了类似的表达，叫使某人能做某事。你看，从表达是不重复的，这表现出词法的多变，对吧？第一个用的是 enable somebody to do， 第二个用的是 make it possible for somebody to do， 可见这两个结构是能替换的。当然，我们这两个是初级的结构，到了第四册，我们有更高级的表达，比方说使某人某物会如何如何，还有一个书面的表达，就是 render somebody 或 something 后面再加宾语补足语，这个宾补一般是由形容词充当的。使某人某物怎么样？哎，也用的比较多。那咱们看看一些例子，使人使物都行啊。我们看第一个，后面加人 ，His injury rendered him unfit for work。他的这个伤，使得他怎么样呢？不适合工作了。这个 unfit 形容词不适合，使得他不适合工作，对吧？我们再看后面加这个事物做宾语。
这是考研阅读中的句子。Solar power could become a viable energy source, rendering fossil fuels obsolete. Solar power 叫太阳能，对吧？我们这 solar 是太阳的，太阳能呢可能会变成一种可行的能量来源。Viable 就行之有效的，行得通的。它会怎么样呢？使得化石燃料慢慢过时了。这个 rendering 在这儿是一个结果状语了，是非谓动词当状语。那么成为可行的这个能量来源之后，结果怎么样？使得化石燃料慢慢过时了。Fossil fuels 是化石燃料固定搭配，这个化石咱们在第一课见过的，化石燃料就是煤啊，什么石油啊，天然气啊，古代那些植物、动植物在死了之后变成的燃料，化石燃料。Obsolete 叫过时的，当然也能读成 obsolete， 重音前后都行，这是做宾语不足语了，这使得某人某物如何，咱们在写作中几个重要的这个表达，咱们可以同时记住，写作中替换就方便了。本中是使我们无法在地球上、在世界上生存了。他们还会怎么样呢？并列的一个主句，依然于 would。They would devour all crops and kill and flocks and herds。他们可能 devour 就残，非常残忍的吞食，贪婪的大口的吞吃，嘎吱嘎吱这么吃，就 devour 啊，低头哇的一声都吃掉，非常形象啊，把我们的庄稼都吃掉，并且杀死我们的牛羊。有同学这里没有牛和羊啊。这个牛羊是从哪儿翻译过来呢？它出现两个量词，第一个是什么呢？是 flock。 这个 flock 一般指羊群或者鸟群比较常见一些，比如说 a flock of sheep， a flock of pigeons， 像一群绵羊，一群鸽子等等等等。在家里一般我们养的家畜就是绵羊了，对吧？所以这里这羊是从这儿翻译过来，它是羊群或鸟群。那个 herd 呢，herd 一般指牛群呢、象群呢、鹿群呢，最常见用 herd。 我们看例子， A herd of cattle， 一群牛， A herd of deer， 一群鹿， A herd of elephants， 一群大象等等等等，指牛、鹿和大象最常见。在家里养牲畜一般不养鹿和大象，对吧？一般我们养牛嘛，所以牛羊是从 flock and herd 从这儿翻译过来的。好，当然这个牛注意 cattle 这个词不能加 s 了，为什么呢？ cattle 跟 people 一样，它本身就是复数，我们可以说two cattle， 但不可以说 a cattle， 对吧？而这个 deer 呢， deer 是单复数同形的，所以它也不能加 s。 好，那么还有一些常见的指这个动物的一些种群，咱们都见过了，不妨做一个很简单的总结。你比方说这个 Joe 也可以表示牲口群，它一般是指从一个地方赶向另外一个地方的牲畜群，从这个农场轰到了另外一个农场，因为赶用 drive 嘛，用它一般的 Joe 表示这个量词就很好记了，驱赶之中的牲口群，比如说 a drove horses, cattle 和 sheep， 一群马，一群牛，一群羊等等等等，驱赶之中的牲口群。再比如说 pack， 这个 pack 呢一般指狼虫虎豹这些猛兽，咱们用的多，比如说 a pack of wolves, a pack of tigers, a pack of lions， 一群什么狼啊，一群老虎啊，一群狮子，用 pack 比较常见一些。再比如说我们这个 pride，这个词比较文气一些，这个 pride 呢在这不是骄傲，它只能表示狮群， a pride of lions， 一群狮子可以用它。再比如说 swarm 这个词一般指虫子，尤其是空中的飞虫，你听嗡嗡嗡嗡嗡嗡 swarm 嗡嗡嗡飞在一起的虫子，你像 a swarm of flies， 一群苍蝇， a swarm of bees， 一群蜜蜂等等等等，可以用它，对吧？还有呢，这 colony 也可以表示一大群动物在一块，尤其表示那些地上的爬虫用的比较多啊，比如说 a colony of ants， a colony of termites 等等等等。 colony 本来就是殖民地吧，在这可不是殖民地了，一群虫子，对吧？一群蚂蚁，一群 termite 是白蚁啊，用这个用的多。再比如说那个鱼群，像 school 和 shoal 可以表示水里的鱼啊，你像school of fish， a shoal of fish， 一群鱼等等，可以用它。这是表示动物的种群，咱们相关的几个搭配。好，两个主句看完了，咱们看后面的从句。If it were not for the protection we get from insect eating animals， 如果要是没有我们从吃昆虫的动物那里得到的保护的话，这些后果就会发生了。这里面出现这个结构可以背一下，什么呢？就是 if it were not for， 要是没有什么什么的话，跟事实相反，经常我们用虚拟器，所以直接背下来用 were 就好了，要是没有什么的话，而其实是有的，对吧？比如说我们看例子，如果没有你的支持的话，我现在可有大麻烦了。If it were not for your support, I would be in big trouble.
要是没有您的支持，我现在可有大麻烦了。那么从句中用 were，主句中用的是 would 的标准虚拟型，可以这么说。但是呢，我们在三册里讲过，在 if 从句的虚拟句中，如果出现了 were 这个病动词，那么还可用倒装的形式。怎么倒装呢？还记得吗？把这个 were 放在从句句首，把这个原来连词 if 干掉，其他的词顺序抄下去。本文中也可以这么改：Were it not for your support, I would be in big trouble now. Were it not，把 were 放在句首，去掉 if。当然，这个形式我们只用在比较文气的书面语中。were 放到句首，去掉这个连词 if 这个形式，一般在口语中很少说啊，书面也可以用。好，这是要不是要没有的话，咱们记住一会儿造句会用到。但是要不是要没有什么的话，我们还可以用介词短语，比如说 but for 或 except for。要不是要没有什么的话，用这个也行啊。这个介词短语相当于刚才的 if 从句了，那主句中呢依然还是 would、should、could、might 加动词原形。我们看个例子，刚才那句话，要是没有您的帮助，我就有麻烦了。But for 或 except for your support, I would be in big trouble now。依然主句中用是 would，对吧？还是我将有大麻烦了。这个两个可以替换，差不多啊。咱们看看当年的一到六级考试真题。这个题这么说：什么的 flood, the ship would have reached its destination on time。要是没有这个洪水的话呢，这个轮船可能就会按时抵达它的目的地了。这个主句中用的是 would have 加过去分词，我们一看，这明显是对过去情况的一个假设，与过去事实相反。这个时候的主句中是 would、should、could、might 加 have 再加过去分词这么个形式，这一看是虚拟语气了。前面得翻译成"要不是这洪水的话"，跟过去事实相反呢，"要不是"只有一个表达，正确就是 D。A 选项 in case of 得翻译成"万一某事发生"，但它后面不跟虚拟语气，in case of 翻译"万一不愉快的事发生"。In spite of 是尽管，跟虚拟没关系。Because 是因为，同样后面主句中是不用虚拟语气的，只能选 D 选项正确。对，咱们再看另外一道。六级真题，这道题当年出错了，为什么呢？两个选项都正确了。这当年一个著名的出错了的题啊，He might have been killed 什么 the arrival of the police， 他可能啊就会被杀死了。我们看 would、should、could、might 加 have 加 that 也是对过去事实的假设，对吧？那么虚拟器，我们看，要不是警察及时到来，他可能就已经被杀死了。The arrival 用的是名词，这是需要一个介词短语。四个都是介词短语，但表达这个含义的有 A 和 B 两个。当年的正确答案给的是 B 选项 ，but for， 但是出题老师忘记了 ，except for 也可以有同样的意思，就是要不是要没有的话。出题老师只记住了 except for 可以表示除了什么什么之外，同样其实它也可以表示要不是的话。所以这个题 A、B 两个选项到最后都给分了啊，因为这个题出错。当然，我们如果这个要不是什么的话，这个后面不是一个名词短语，一个名词表达不清，需要从句了，用 for 就不行了，我们得用这个连词，except that 或 but that 后面加从句，except that but that 后面加从句了啊。但是加从句，这里面从句中的谓语动词啊，有个小问题，什么问题呢？咱们看一看这句话 ，I would buy a Mercedes。Except 或者 but that I 什么 poor， 我如果要是什么什么的话，我就买一辆梅赛德斯奔驰了。I 什么 poor， 这 be 动词应该用什么？很多同学可能会说用 I were， 但错了，为什么呢？我们应该用 I am。But that 或 except that I am poor， I would buy Mercedes。有同学在后面不动虚拟语气吗？不对，为什么呢？我们大家我现在是穷还是不穷啊？我现在真的是穷啊。这个穷是真实的情况吧？如果我要是不穷的话，所以排除的是真实情况，后面要用这个真实的。而主句中呢是跟事实相反的，我没有买奔驰啊，我就问去买奔驰了，是相反的用 would， 是不是后面那个 except that but 相当于这句话吗 ？I would buy a Mercedes if I were rich。如果要是说富的话，那当时 I were 了，但穷是真穷啊，所以应该 am。注意这个从句中要用真实语气，主句中用虚拟语气。这又是一个重要的写作中要注意的一个知识点啊。好，我们看到呢，这个句子好像有个特殊之处。有的同学说这个句子有点头重脚轻了，为什么？两个非常长的主句放在句首，然后后面那个比较短小的从句放在句末，那不应该把比较短小的从句放在句首，把累赘的主句放在句末吗？那为什么
出现了一个好像大雄狮一样的句子，脑袋特别大，尾巴特别小呢？哎，大家可能回忆起来了，我们在第三册写作伴侣中介绍过，这是一种特殊的结构强调句，咱们起个名儿，叫做圆周句，咱们也能叫吊尾句。什么意思呢？这种句子特征是头重脚轻，脑袋特别大，尾巴特别小。用意是什么？用意是把一个句子中不太重要的内容，通通往句首堆砌、堆砌、堆砌、堆砌，然后给读者构成一个悬念，说谜底是什么呢？一直到句末才揭示谜底。这样的话，使"句末"这个词得到无比的强调。因为咱们在前面的重点句中曾经说过，在一句话中最重要的位置有两个，一个是句首，一个是句末。那么这个句首和句末相比之下，哪一个又更为重要一些呢？我们看到是句末更为重要。为什么？我们一生中谈了很多对象，第一个初恋情人当然重要，但最后一个变成我的老婆或者是这样老公了，那跟我要过一辈子，当然最后那个重要啊。你看我们在中文中也一样，我们的句首重要，句末也重要啊。深蓝的夜空中挂着一轮金黄的圆月，突出这个金黄的圆月吧。所以两个相比较，句末比句首更加重要一些。这种圆周句或者叫吊尾句是一种结构强调句，它把最重要的词迟迟不说，造成悬念，到句末才揭示谜底，把最重要的词放到句子最重要的位置，这个强调的意味是最浓郁的。但是这种句子我们发现口语中是不可能说出来的，因为它需要仔细思考之后才能写出来，所以只用在书面中。而在书面中句子不能用的太多哦，咱们一篇文章或一个段子有一两句圆周句就行了。咱们大多数句子是孔雀型的，脑袋小，尾巴大，这种雄狮型的只能有那么个别的一两句。那咱们看一些例子，在这种句子中啊，生活中到处都是。比如咱们看24课138页的第八行，就是第二段开头138页的第八行。That all great art had this power of suggesting a world beyond is undeniable. 大家发现了吗？放在句首的 that 从句是个主语从句。所有伟大的艺术都有这个力量，都有使人们联想到天外世界的力量。这是什么呢？这一点是无可否认的，不可质疑的。但是我们知道，这种句子咱们一般都写成 It is undeniable that， 前面一般用形式主语，主语从句一般是不放在句首的，因为这么写头重脚轻了。但是本文中把它放在句首，为了堆砌悬念。所有伟大的艺术都有这个力量，什么力量？使人联想到天外世界的力量。这力量究竟是怎么样的呢？句末才解释，哦，原来是不可否认的，无可质疑的。最重要的是 undeniable 这个字，对吧？那在本文中呢，说昆虫可能会这样，可能会这样，可能那为什么这事儿没有发生呢？到句末才没有，哦，原来是吃昆虫的动物保护了我们，是不是突出了句末这个字，就是 insect eating animals？ 因为这个词在这句话中是最核心的信息，放在句末出现，这是圆周句。我们再看更多的例子，这个句子也是特征是头重脚轻。你看前面先出现了非常非常长的一个让步状语从句。尽管柴可夫斯基本人把那悲怆交响乐看作是他最伟大的作品 ，Think of A as B， 这在新概念三册第12课的重点句中咱们讲过，应该翻译成把 A 看作是 B， 对，把 pathetic 悲惨的、伤心的、悲怆交响乐 symphony 交响乐交响曲的意思，看作是自己最杰出的作品 masterpiece， 一般翻译大师的作品。但是这个首映 premiere 什么首映呢？他还不说是怎么回事，尽管是这样，事实是如何呢？读者都急了，到主句他还这个不紧不慢，娓娓道来。哎，这个首映什么首映？他先说时间，1893年10月28号的这个首映，他还不说首映怎么样？那到底怎么样呢？哎，再说地点，在圣彼得堡举行的这个首映，读者都急了，到底怎么回事 ？Proved a disappointment， 被证明是令人失望的演出。整个句子最核心的单词是不是就句末这个 disappointment， 对吧？尽管怎么样，但事实确实令人失望的演出。你看，把其他成分都往前面去堆砌，为了突出句末这个单词的重要性，就正如本文中突出这个吃昆虫的动物。好，这又是个重要的事实。那么我们最后再看看这个吃昆虫的动物，吃昆虫的动物，咱们同学一般自己可能会这么写 ：animals which eat insects。吃昆虫的动物呗，用定语从句呗。但是问题是，定语从句就啰嗦了。定语从句，你看一二三四写了4个字，本文中一个修饰语再加昆虫2个字就行了。咱们记住，以后可以用复合形容词代替定语从句。你像吃昆虫的动物，它本身是主动的吧？我们那个吃用现在分词变成 insect eating animals， 吃昆虫的动物。重心字放到前面去，
后面加个分词，这分词呢是主动用现在分词，被动用过去分词就好了。咱们多练几个，看能不能也能我们把定语从句写成一个复合形容词的形式。比方说，看这个例子，守法公民 citizens who abide by the law，abide by 咱们四六级单词表可能就有叫遵守的意思，守法公民。但是美国有个大片儿，名字就叫守法公民，它守法用的是复合形容词，重心词是法律吧？法律，守法，遵守法律。是主动在遵守啊，并不是被法律遵守啊，就像他主动在吃虫子一样。所以应该是说 law abiding citizens，因为遵守法律啊是主动的，吃昆虫是主动的，很好判断吧？咱们再看一个，在3册28课《无棒野太会》中出现了手工制造的银器，但这银器在当代更多指餐具了，什么叉子呀，什么碟子等等等等啊。Silverware which is made by hands 是不是可以直接换成？Handmade silverware，为什么呢？这个手不是制造手，而是被手制造的餐具。这个餐具本来是被手制造的，所以过去分词 handmade 就好了，对吧？好，咱们再多说几个，比如说与压力相关的疾病，咱们要用定语从句的话，可以说 diseases which are related to stress。本文中呢，这个是与压力相关的，本身就是被动啊，所以咱们可得换成 stress。Related diseases，因为这 diseases 是怎么样？是 be related to 啊，所以我们被动叫 stress related diseases 与压力相关的疾病。下面呢，再练习是我直接说中文，大家把它立刻翻译成英语，直接用复合形容词。我说第一个，国有企业，国有企业，我中心词是企业，那么这企业是被国家拥有的，所以是不是这么说？叫 state-owned enterprises，state 是国家，后面加 owned。但连读，我们往往在什么中国国际广播电台听到 state-owned 连到一块儿了。我们读一下这短语 state-owned enterprises。我们经常看到三个大写字母 SOE，就是国有企业 SOE，每一个第一个字母放在一块儿构成一个生词，就国有企业，对吧？再比如说卖花姑娘，卖花姑娘是卖花是主动吧，不是被花卖呀，所以应该用 flower selling girls，卖花姑娘。再比如说，划时代的作品，这个作品创造了一个新时代，而不是被时代创造的，所以是主动的，叫 epoch making masterpieces。这个 epoch 也可以读成 epoch，就的一个新的时代的意思。它制造了个新的时代，不是被时代制造，所以用 making 用分词，对吧？再比如说，致癌物质，物质呢，咱们可以用 substances，对吧？那致癌本身是导致癌症，不是被癌症导致啊。所以是不是应该说叫 cancer causing substances，cancer 癌症导致用 cause，它是会导致癌症，不是被癌症导致，用这个就好了。咱们以后就可以多用这些复合形容词来表达这个定语从句的含义。这个句的重点太多了，我们再回顾一下有哪些重点知识呢？第一个，我们是看到了这个比较重要的使能够这个相关的一些表达的替换。第二个呢，我们复习了。这个虚拟器与现在事实相反的虚拟器，还有呢，就是各种动物的不同的种群的表达，什么苍蝇啊、蚊子啊、老虎啊、狼啊，什么什么什么动物等等一些表达，还有一个就是要不是什么什么的话一些相关的用法，以及圆周句、吊尾句三册知识复习，最后还有一个就是复合形容词相当于定语从句这个使用，这个句子太重要了，咱们最后来造一个句子来结束这句话的讲解。看看大家是不是真掌握了啊？如果我们没有得到杀毒软件的保护，那么计算机病毒啊，可能使我们无法安全的浏览网络，他们可能会摧毁计算机里的全部数据，并且窃取我们的个人信息。那么我这句话重点要突出什么呢？杀毒软件，重点来引出这个东西。那么怎么办呢？我们可以用个圆周句和吊尾句。如果要是没有得到这个保护，什么呢？我们从杀毒软件里呢得到的保护，可以把杀毒软件放到句末。咱们先堆起两个主句，先吓唬读者：计算机病毒可能会这样，可能会这样，可能会可能会这样。那为什么这个事儿没发生呢？因为杀毒软件在保护我们，把它放到句末就可以了，对吧？但是我们说，我们事实上没有这么可怕。这个结果呢，基本，那么如果没有什么的话，叫 if it were not for 主句中呢，可以用 would, should, could, might 其中一个情态动词就好了。咱们先试试说说看啊，先说计算机病毒可能会使我们无法安全的浏览网络。Computer viruses 可能会用虚拟去 would 吧，would 可能使我们无法
make it impossible for us, 浏览网络 to serve the internet safely. 完安全的浏览网络。加个分号，第一个主句完了，第二个命令。这那么他们还可能会怎么样呢？摧毁我们计算机的数据和窃取我们的个人信息。 They would 还是虚拟的 would 对吧？合同最后毁掉 destroy all the data in the computer 电脑中的全部的数据。但英国人一般都是 data，在美国可以读成 data，也可以读成 data 也行啊，并且窃取我们的个人信息 and steal our personal 信息嘛 information。那为什么这个事儿没发生呢？如果要是没有这个的话，如果要是没有，咱们背一遍，If it were not for 什么呢？先说这个保护，the protection 什么保护？We get from 什么？The antivirus software 杀毒软件的保护的话，这个又是一个非常精彩的一个圆周句、吊尾句，把最重要的杀毒软件放在句末了，对吧？我们看句子非常通顺啊。Computer viruses would make it impossible for us to serve the internet safely. They would destroy all the data in the computer and steal our personal information if it were not for the protection we get from the antivirus software. 注意，软件还是不可数名词，不能加 s 啊。好，这个重点句子里非常非常多的重要的知识，希望大家一定好好复习，把它牢牢的记在脑子里面，才能真正得到受用啊。好，这个重点句。我们就讲到这里。